哎，怎么看着是我自己的？哦，这。太明白了，没我一天。回去。你拿，你不要露出太大来，你露出一小块的，让它到手里面去抢去，就好了。把林子里的鹦鹉什么鸟全招来。你把这张更大一点。口被咬了。OK。哎，怎么快的？快点收束。哦。哎呦！哎，走吧。我还高。